很多人不爱吃羊肉，是因为做出来总会有一股羊膻味儿。那么我们怎样才能做出软烂不柴还没有膻味的羊肉呢？其实做法比煮泡面还简单。首先把21斤的羊排用盐水给它浸泡59分钟，这样能泡出里面一部分血水和脏东西。焯水的时候我们什么都不需要放，只要加点白醋就能很好的去除羊膻味儿。家人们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能否给个小红心支持一下，十分感谢。焯好水以后千万别过凉水，直接用锅里的汤汁清洗掉血沫即可。接着我们重新准备一个炖锅，加入不要钱的自来水，放入葱姜和1小包这个炖牛羊肉的调味料，煮开后再下入羊排。想要羊汤更浓白，就必须先用大火煮20分钟，再扣盖转小火炖半个小时，这样炖出来香味浓郁，还没有膻味。最后用盐给它调下味儿，有条件的可以来把枸杞。炖好以后我们给它撒上胡椒粉，再多放点葱花和香菜，然后淋上羊汤即可开吃。鲜美的羊汤再配上软烂的羊肉，那简直就是绝了。